李李仁和陶晶莹结婚至今18年，两人仍旧甜甜蜜蜜，时常会在社群上分享夫妻生活。11月迎来了结婚18周年纪念日，两人分别在社群上写下心情。李李仁先是表示认识20年，结婚18年，谢谢你的包容与忍耐，在上星期就收到你给我的18周年礼物，我觉得好幸福，好感动。刹那间，我觉得我是全台湾最幸福的地瓜了，更附上了一张地瓜片的照片，逗笑不少网友。而陶晶莹也发文写道：托付终身18年，有苦有乐，有感谢，偶尔埋怨，无论如何，我们都好棒，也辛苦了，感谢你的付出。暖心告白李李仁的字句，看哭不少网友。夫妻俩拥有个人特色般的发文内容，再度闪瞎不少网友啊。Bye.